南投邮局为了邀请民众能够一同捐血助人，所以每年都会举办捐热血有爱心活动。多年来活动办理的成效也相当不错，今年的活动日前也正式展开，许多民众也到场共襄盛举。南投邮局每年三月份我们都会举办捐热血有爱心活动，107年我们募集了575袋，108年我们募集了630袋，希望今年能够有更好的成绩。南投乡亲们一起来捐血助人，一起加油。因为近期武汉肺炎的影响，许多民众不敢出门到人多的场合，因此也影响捐血活动，但捐血中心在各捐血活动场所都会做好防疫消毒的工作，也请民众能踊跃参与捐血活动。最近呢，就是因为新冠肺炎的关系，民众都比较不敢出门，也不敢到公众的场合。那其实大家不用担心，来台中捐血中心各个捐血室或捐血车，我们在还没进到室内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先量体温、干洗手，还有询问旅游史。那我们中彰投云，今年度呢，我们把云林纳到台中捐血中心的辖区。那中彰投云一天我们需要1500袋的血液，所以非常的多。那平时还是需要健康的捐血人一起来捐血，那救助医院的病患，他们需要血液的救助才能恢复健康。那拜托大家一起来捐血。南投邮局能在血库闹血荒时期办理捐血活动，县议员赖燕雪也感谢活动办理的用心，也希望更多民众能够一起响应，为社会尽一份心力。我们知道南投邮局对我们公益活动相当的用心，尤其是最近我们非常的闹血荒，所以在我们的这边南投做一个捐血的一个活动，也引起乡亲热烈的一个回响。因为我们现场捐血，我们邮局还赠送我们200份有限的一个这个邮局赠送给我们乡亲做纪念。我想一方面喜爱集邮的朋友可以来做捐血，一方面还可以做公益，一起为我们的社会尽一份心力，也感谢我们南投邮局的一个用心。希望在这个非常时期，大家都能够发挥我们的爱心，起手捐血，捐血救我们的一个需要救的一个帮忙的人。我想这个是大家齐心努力打造，让我们南投是一个和蔼健康的一个社会。南投邮局每年举办的捐热血有爱心活动，都成功募集到许多热血，帮助到许多需要帮助的人。近期血库缺血，也希望民众能够多多参与捐血活动，为公益尽一份心力。记者邱平俊，南投采访报道。